大城小爱。大城小爱这首歌是一个非常甜蜜非常没有压力的一首歌，包括我的唱法，包括我的编曲方法，而且它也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五音阶，就是中国五音阶宫商角徵羽的一个旋律。我觉得虽然它没有比如说京剧啊，或者是没有什么 ching out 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这种歌就是真的很国语歌，所以我写这样子的歌，我就是希望可以让大家有一个很轻松愉快的歌曲，然后它就是反映城市里面的小小的爱情。